来来来，喝，来，你说咱们老大怎么最近迷上了看书？连说话的味儿都变了，解释不通了。废话，我要是能懂，还做土匪？切，我看你就是喝多了。走，放水去。来来来，走。哎，这还很大的风，把人牙给吹没了，那还不得满地找牙？是。柳神说过，云氏真解阐述了天地的奥秘，借助它来修行，能助我突破。洞天是一个境界，也是修行的一种手段。汲取天地精华，悟出道符真意，理解这个世界的秩序以及规则变化，在人体内或体外开辟不朽通道，宛如再演一方天地。不要急着突破，不断沉淀积累，才能受益更多。这就是洞天境，柳神果然没有说错，不断沉淀积累，竟让我一下开辟了三个洞天。族长爷爷，刘武叔，你们一定要等着我。子曰：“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”听不懂你在说什么，你放了我们族长和十四人！山野之辈，也敢争辉？阿虎，马山，老大，苍天不公啊！难道我师尊注定难逃这一劫？废话真多。村人石昊，区区石村质子也敢成英雄？我不是什么英雄，但我知道我要守护族人，不让他们受到任何屈辱。无知庶子敢大言不惭，子曰识时务者为。闭嘴！气死我也！杀了他！无用之辈，也罢，尔可知何谓洞天境？洞天境吗？巧了，我也是。而且
更强。石昊他修成了洞天境，师祖仙族有灵。早知今日，昔日即应屠戮石吞。强行服用风雅，我呸！族长爷爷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还好你来了。快，快去阻止他召唤祭灵！祭灵大人，为父报仇！我说你带族长爷爷和大家先撤，我来引开这个大家伙。你小心。哎哎呀，大块头，有本事来追我啊。离开他引得再远一点。Yeah.